选购攻略字数接近2万字，我看到的时候都惊呆了，一直埋头码字，怎么一不小心就写了这么多字呢？真的会有人看吗？但是我就本着一定要把东西讲清楚，为什么选它而不选别的？这个技术是什么意思？有什么用？适合什么样的人群？等等，这些都是我们选购洗衣机时需要关心的。声明，这是一个没有任何品牌倾向的视频，纯绿色，你懂的。是我站在中间立场，通过多个维度去分析和分享洗衣机的相关知识，以及最后一个章节是按照价格预算来推荐值得买的洗衣机，包含了西门子、LG、海尔、小天鹅、美的、东芝等品牌，机型非常丰富，相信大家一定能够选到适合自己家的洗衣机。着急的同学也可以直接跳到第4部分进行选购。世界上任何事物都不是完美的。推荐部分横屏比对时，我也附上了每款洗衣机的缺点，大家也可以关注一下，有助于大家做决策。我是刘大锤同学，旨在为你解决家电选购问题，也希望看到的朋友能够一键3连支持一下，这也是我继续创作下去的动力，感谢。首先，我们要确定使用的环境，在购买洗衣机之前，我们应该好好想一想，是在哪里使用？出租房、宿舍、新家，放在哪里？阳台、卫生间，家里有几口人呢？单身贵族、2人、3人、5人，或者是更多。首先，我们来确认一下洗衣机的类型选择：涡轮还是滚筒单洗，还是滚筒洗烘一体机，或者是洗烘套装。从大的方向上，洗衣机可以分为涡轮和滚筒2种。那我们是选涡轮还是选滚筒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两者的原理是什么。涡轮洗衣机的原理是涡轮正反向转动，带动衣物和水一起转动，衣物和涡轮之间有摩擦，衣物与衣物之间有摩擦，以此往复，再结合洗涤剂对衣物进行洗涤。这种洗涤方式极易产生衣物缠绕的问题，对衣物磨损也较大。好在它的价格便宜，适合预算不足、租房或者是宿舍等人群。由于涡轮洗衣机是顶部放取衣物，所以也适合那些腰不太好的人群使用。滚筒洗衣机的原理是，滚筒转动带动衣物到达桶顶部时，通过重力作用跌落到桶底部，形成摔打揉搓的效果，结合洗涤剂以此往复进行衣物洗涤。这种洗涤方式对衣物磨损较小，不易产生缠绕，用水量也较小。为了保证清洁的效果，一般涡轮洗衣机的时间更长一些，一般在15分钟打底。同时，滚筒洗衣机洗涤程序比较丰富，比如烘干功能、加热洗功能等等，但是价格相对于涡轮会较高，适合那些预算充足、对洗涤衣物有追求、腰比较好的那些人群使用。关于到底是选涡轮洗衣机还是滚筒洗衣机，相信大家都有了自己的选择。无论滚筒还是涡轮都有自己的受众，只是滚筒是主流趋势。我想乔迁新居的朋友，大多数还是会选择滚筒洗衣机的。滚筒洗衣机又被分为滚筒单洗、滚筒洗烘一体、滚筒洗烘套装。那我们是选单洗还是选洗烘一体，或者是选洗烘套装呢？滚筒的单洗和洗烘套装以及洗烘一体机相比，少了烘干功能。那么我们首先要清楚的是，我们是否需要这个烘干功能呢？那我们可以从以下几个因素来考量这个问题。首先，习惯因素，在欧美国家，尤其是美国，干衣机成了每个美国家庭的标配，因为大部分城市都是禁止在户外晾晒衣物的，即使是在你自己家的院子，也是不允许晾晒的。而中国人更倾向于在太阳底下晒衣服，所以干衣机始终没有渗透到千家万户当中。不过，随着人们的生活水平的提高，人们对生活品质的要求也越来越高，渐渐的也有很多人养成了使用干衣机的习惯。第二个就是气候因素，中国幅员辽阔，各个地区的气候都不尽相同。北方一般情况下都比较干燥，而南方多为潮湿气候，在3、4月份有回南天，6、7、8月份长江一带有梅雨季，沿海地区有台风季，出现下雨下1个月甚至更久的情况非常正常。这就导致了我们很多朋友洗的衣服从来都没有干透过，隐隐的能散发出来一股很难闻的潮湿味儿。这个时候，如果家里有台能够烘干衣物的机器，那就再好不过了。正所谓你在北方享受春暖花开的时候，正是我在南方遭遇湿和苟且的时候。南方的朋友可以说是谈湿色变，衣服几天晾不干，于是便有了八仙过海各显神通的场景。其实这些都不是一台烘干机解决不了的。其次的话就是空间因素，家里没有阳台，或者是阳台被建筑物遮挡，
或者是不喜欢阳台挂衣服的家庭，其实也是很需要烘干功能的。假如你家里需要烘干功能，那么该选洗烘一体机还是洗烘套装呢？其实有很多朋友都会说，洗烘一体机价格便宜，而且还不占空间，一步到位，肯定是选洗烘一体机了。如果你的预算不足，对烘干衣物的功能没有特别的追求，那么洗烘一体机绝对是可以入手的。虽然洗烘一体机没有洗烘套装中独立烘干机烘得那么专业，但是它也能用。但是如果你预算充足的情况下，还是建议选择洗烘套装。原因如下：市面上绝大多数的洗烘一体机都是冷凝式的，而极少数采用的是热泵式。因为热泵式的洗烘一体机价格特别昂贵，而独立的烘干机基本全是热泵式的。从原理上来说，冷凝式洗烘一体机就是在单洗的滚筒洗衣机内加入了一个加热烘干单元。由于其结构极其简单，所以成本不会很高。热泵式烘干机就不同了，就相当于把空调的热泵系统加入到了烘干机当中，结构极其复杂，成本也相对于冷凝式的要高得多。通过表中我们可以看到，冷凝式洗烘一体机能烘干，但是不够专业，烘干温度过高，对衣物不太友好，尤其是对我们珍贵的面料来说，衣物褶皱的厉害，烘干耗费时间久，2-3个小时是常态。没有绒毛过滤装置，极易产生绒毛污染，而且可烘干的容量也不太大。由于成本不高，所以价格是最低的，适合预算有限的懒人。热泵式烘干机是最优选择，它很好的体现了专业的事情由专业的人来做的这个道理。由于把烘干衣物这件事儿让烘干机单独来做，我们的衣物烘干效果会更好。不过就是需要我们中途在洗完衣物后，从洗衣机里拿出来放到烘干机里，所以特别适合预算足的勤快人。热泵式洗烘一体机由于性价比极低，这里就不推荐大家选购了。所以条件允许的情况下，优先选择洗烘套装。下面我们来聊一聊容量选择、洗衣机尺寸以及洗衣机放在哪里、怎么放。容量和洗衣机的尺寸是相关联的，一般容量越大，体积也会越大。那容量到底选多大呢？洗衣机上面一般会贴有8公斤、10公斤等字样，这就是洗衣机的公斤数。那么对于不同的家庭和用户而言，该选多大容量的洗衣机呢？看完这张表格，相信你就知道怎么选了。洗衣机容量选择遵循这个原则，买大不买小。假如你现在单身，可这不代表你一直单身，也不代表你后续就一直不要玩，对不对？有了娃以后，你就知道有多少东西要洗了。你平时就不洗床单、被罩之类的床上用品了吗？还有窗帘，这个窗帘也许是家里洗的最大件了。现在年轻人很多都喜欢把平时穿过的衣服堆起来，到了周末一起洗。容量小的话，那得洗多次，那得多累啊！难免平时有朋友或者家人来家里面住上几天，你就知道大容量的洗衣机有多重要了。滚筒洗衣机洗涤原理就是利用重力，滚筒带动衣物翻滚，就像棒槌摔打一样完成了清洁。但是要保证预留衣物摔打空间足够大，这样才能够保证洗涤效果足够好。滚筒的容量大小和筒径大小相关，筒径越大，容量一般也会越大。买容量大的就是选择了筒径大的，筒径越大，洗衣机的洗净效果就会越好。建议大家8公斤起步，10公斤最好。10公斤也就是市面上的主流洗衣机的容量。我们知道了容量选多大了以后，那么洗衣机的尺寸又该怎么选呢？毕竟我们是要放到我们预留好的位置上，洗衣机大了小了它都不合适。首先我们来看一看滚筒洗衣机的尺寸选择。滚筒洗衣机不同于波轮洗衣机，因为其可以嵌入的属性，所以宽和高基本都是一样的，某些国外品牌除外。它的宽一般为595毫米，高一般为850毫米，而深度则是与容量大小有关，容量越大，深度也就越大。如图所示，8公斤容量的深度为405毫米，而10公斤容量的深度为600毫米。这也成了行业内不成文的规定，不然对于家庭来说真的是非常麻烦。多轮洗衣机的尺寸，多轮洗衣机不用嵌入，所以尺寸是不一定的。所以我们在选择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一下尺寸和预留的位置是否匹配。我们再来聊一聊洗衣机放哪里。我们最常见的摆放区域有3个：阳台、卫生间、厨房。主要是这3个区域做上下水比较方便，而且它们本身也都会做防水处理，避免漏水情况的发生。卫生间放洗衣机，一般可以放置在浴室台盆的下方、角落，或者是柜子里，或者是墙上。把洗衣机放在洗手间其实还是蛮不错的选择，有以下几点优点：1、安静。
洗衣服的时候把卫生间门关上，最大程度上降低了对生活起居的影响。2. 方便，洗澡的时候脱了衣服就直接可以丢到洗衣机里，简直不要太方便。3. 美观而且省空间，如果放在洗漱台下面的预留位置，不仅节省空间，而且也让卫生间显得格外的整齐。4. 无需改造，卫生间里的水龙头和排水管的设计是家里最完善的区域，洗衣机放在这里直接就能使用了。但是它也有缺点，比如说卫生间水汽比较重，容易滋生细菌，机器零部件易生锈老化。给大家一个建议，如果真的要放在卫生间，最好是放置在卫生间的干区，切记不能放置在淋浴区，会有安全隐患。实在不行就加个套子或者是门什么的，也可以悬空放置。卫生间地面容易藏污纳垢，所以洗衣机最好可以放置在可以滑动的架子上，这样以便于我们后续打扫。也可以放在底板的柜子里，尽量减少我们的清洁任务量。阳台放置洗衣机是我们强烈推荐的，阳台是我从业以来大家选的最多的，也是我最推荐的一个地方。烘干机虽好，但是并不是每个家庭都有，所以很多人还是倾向于把刚洗好的衣服放在阳台上进行晾晒。它的优点是：一、方便，在阳台洗完衣服直接晾晒，不像其他地方洗完还得抱过来进行晾晒，这样就很方便了。2. 节省空间，尤其是在大城市，寸金寸土，在阳台放置洗衣机可以节省空间。3. 静音，如果客厅和阳台之间有隔断，洗衣服的时候可以关闭隔断，那么也能最大限度的降低对我们生活起居的干扰。4. 卫生，阳台那里通风好，不易滋生细菌，更加卫生。不过它也有缺点，如果阳台没有预留上下水管道、洗衣机专用的地漏以及插座，我们还要对阳台进行简单的装修改造。还有就是阳台光线充足，太阳直晒，洗衣机机体容易老化。给大家一些建议啊，阳台洗衣柜最好用铝合金材质，不然太阳直晒会对柜体有所伤害。洗衣机放在厨房相对较少，放置在厨房我觉得还是弊大于利的。它也有它的优点：一、家务动线缩减，洗衣机在厨房、洗衣、烹饪同一区，家务动线缩减不少，同时也能够节省很多空间。2. 不用大改造，厨房有上下水，水路改造不会太麻烦，也可以嵌入到定制橱柜里，提升家居风格。它的缺点就是一、油烟问题。中国厨房油烟问题是个老大难的问题，再强劲的油烟机也架不住这样摧残。假如洗衣机放在厨房，感觉洗出来的衣服都是油腻腻的，总感觉不干净。2. 洗衣动线不顺畅，在洗手间洗完澡，绕到厨房去洗衣服，洗好后再拿到阳台晾晒，这谁能忍？给大家一些建议啊，除非是非常小的户型，或者是没有阳台的户型，一般大家都不会选择在厨房放置洗衣机。所以，如果条件允许，首选阳台，其次是卫生间，最后是厨房。那洗衣机怎么摆放呢？一般波轮洗衣机直接放置就好，因为它不能嵌入，属于顶盖取放衣物，而滚筒洗衣机则是可以单独放，也可以嵌入到衣柜，侧开门取放衣物。我们需要更加关注的就是洗烘套装，很多人都在问，洗烘套装是上下叠放还是说左右放好？这个就要看空间、个人审美以及装修风格。如果你的阳台宽度足够，左右摆放也是可以的。如果你的阳台宽度不够，那也只能上下叠放。洗衣机的品牌选择，品牌只是我们购买时参考的一个大的方向。但是说哪个品牌一定好，哪个品牌一定不好，其实都是不科学的，因为还有具体的型号以及个人预算，没有绝对的好与坏，只有合适与不合适。这张图是洗衣机的品牌占有率饼图，国内洗衣机市场已经连续多年形成了海尔系、美的系、博西系这三大家族垄断市场的格局。尤其是海尔系和美的系，这两者整体市场销售份额占比已经超过了75%。海尔系品牌包括海尔、卡萨帝、统帅；美的系品牌包括美的、小天鹅、华林、Camo、东芝；博西系品牌包括博士、西门子。国产品牌海尔、小天鹅、美的、卡萨帝、创维等。海尔在洗衣机领域连续10多年全球销量第一，海尔也有这种实力和底气霸榜。海尔于1994年12月份就生产出了海尔第一台滚筒洗衣机，至今已经有了29年的发展历史。洗衣机方面的专利就数不胜数，在技术方面还有一个洗衣不移位的吉尼斯世界纪录。海尔洗衣机产品线较为丰富，1000元到过万元的都有。3000元以内的基本上都是采用 BLDC 电机，主要走性价比路线。
3000元以上基本都是飞雪派克滴滴直驱电机，比 BLDC 电机更加稳定以及静音。小天鹅1978年推出了国内第一台自动化的洗衣机，从图上可以看出市场占有率仅仅次于海尔，名列第二。2008年被美的收购，不过依旧以老名字相对独立的活跃在洗衣机市场上。小天鹅的口碑也是嘎嘎响，产品线也是极其丰富，在中低端价位中，你总能选到合适你的机型。特色技术就是超微浸泡、水魔方，洗净比可以达到1.08以上。总的来说，小天鹅是国内洗衣机品牌性价比的代表。美的成立于1968年，洗衣机主打中低端市场，也拥有自己的生产线。2008年收购了老牌洗衣机厂商小天鹅，强强联手，技术互补，资源互补，让美的和小天鹅在洗衣机领域更上一层楼，推出了诸如 Camo 的几个高端全资子品牌，效果不是很明显。美的价格还是比较占优势的，只是口碑不如海尔。创维是成立于1988年的家电品牌，在家电圈子里摸爬滚打了很多年，从最早的电视开始，到后来的空调、冰箱、洗衣机，再到现在的智能家居产品，甚至涉足了汽车领域。创维一直没有停下创新的脚步，在洗衣机这块还是“十三五”期间中国10大洗衣机出口企业之一呢。这说明了它的产品不仅在国内受欢迎，在国外也有很大的市场。卡萨帝是海尔旗下高端品牌，卡萨帝凭借着海尔的销售渠道以及海量的流量曝光，在国内高端家电市场也是遥遥领先的。在国内10000元以上的洗衣机市场份额已经超过了70%，冰箱领域也是做得风生水起，说它是国货之光，简直再合适不过了。国外的品牌西门子、博世、LG、三星等，西门子在国内可以说是家喻户晓的存在。只是西门子溢价率较高，你花3-5千块钱只能买到西门子的 iQ100、iQ300 系列，外观和功能没有任何特别之处。西门子的国产化程度也很高，所以西门子的家电早已经和西门子没啥关系了。中低端产品型号选择西门子性价比不高。博世，西门子和博世都属于博西家电，线上的博世和西门子基本都能找到相似款。不仅功能相似，而且外观也差不多，你可以直接理解为套壳。不过仔细的朋友可能会发现，一般博世的价格要比西门子的要高，这其实就是品牌定位产生的溢价情况。国际上人们普遍认为西门子滚筒就是中低端产品，而博世则被定为高端，因此高端机型博世进口的更多，价格也会更贵。LG 韩国品牌虽然在国内销量不太好，但是在全国范围内的口碑还是非常不错的。LG 滚筒洗衣机全系标配自主研发的滴滴变频直驱电机，这点可以说相当良心了，价格和功能都是很实用的，4-5千价位的 LG 滚筒还是很值得入手的。三星洗衣机基本在国内没啥存在感，特别是在线上平台。不过三星家电还是有一定的实力的，不管是产品的外观改进还是技术创新，都比博西家电挤牙膏式的技术改进好太多了。3-4千价位段的机型都能带有泡泡镜功能，5000元以上的机型也可以考虑双区滚筒。不过唯一遗憾的就是三星的产品在国内口碑相当一般，被消费者吐槽最多的就是售后服务问题。每一个品牌都有自身的优势所在，我们可以根据不同品牌的不同机型、不同技术功能特色、售后服务以及我们自身的预算需求来选择。当你真的不知道如何选择品牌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口碑比较好、市场占有率比较高的品牌，这样大概率也不会出错。洗衣机选购要点，除了以上几点我们需要考虑以外，我们还需要考虑以下几点选购因素。电机类型选择 BLDC 电机还是滴滴直驱电机。电机是一台洗衣机的心脏，尤为关键。滚筒洗衣机现在普遍存在的电机类型有2种 ：BLDC 无刷电机，英文全拼 Brushless Direct Current Motor。BL 就是 Brushless， 意思就是无刷；DC 就是 Direct Current Motor， 意思就是直流电机，全部拼起来就是无刷直流电机。滴滴直驱电机，英文全称 Direct Driver， 电机直接驱动滚筒。直驱电机是一种驱动方式，而 BLDC 是一种电机类型。理论上来说，两者其实并不能够相提并论。任何一种电机如果采用的是直驱的方式，
那么它就能够被称为滴滴直驱。而且两者各有优缺点，想要更好的稳定性，你就选技术成熟的 BLDC； 想要更好的静音效果，那你就直接选滴滴直驱。但是你一定要选大品牌的，比如海尔、美的、LG 等。洗净比和能效等级，洗净比其实就是指衣物被洗干净的程度。中国国家制造标准规定的合格线为0.7，如果达到了0.91，那就算是1级能效了。那我们这里直接上结论啊，洗净比越大，表明洗衣机洗净衣物的能力就越强。波轮洗净比一般在0.8到0.9，滚筒洗净比一般在1.03到1.25。波轮的洗净比不能够和滚筒的洗净比做对比，谁高谁低，因为参考系不同，所以没有任何意义，只能是波轮和波轮比，滚筒和滚筒比，这样才有意义。不过现在洗衣机也不存在洗不干净的情况，洗净比也只是一个参考项，如果过度关注也没太大必要。能效等级分为1级、2级、3级、4级、5级，耗电量依次递增。1级能效最省电，现在最次的也是2级，其他的不要考虑，因为太费电了。建议大家首选1级能效，除菌和抗菌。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我们也不仅限于让洗衣机洗干净衣服那么简单了，杀菌也成了很多洗衣机的重点功能。不过有很多人不太清楚抗菌和除菌它们到底有什么区别。虽然都是杀菌，但是两者有着本质上的不同。抗菌是从根源上阻止细菌滋生，主要在喷淋技术、抗菌材料上进行体现。如图所示，窗垫周围非常容易滋生细菌，抗菌也正是为了解决这一问题。除菌是消除已经存在的细菌，主要是在高温除菌、银离子除菌、臭氧除菌、紫外线除菌、光离子除菌上进行体现。虽然每一个品牌的不同机型的侧重点以及设计思路有所不同，但是选择抗菌和除菌功能还是非常有必要的。抗菌的喷淋技术和抗菌材料因其成本不高，某些大品牌基本上都是标配。除菌中的加热到90度以上的高温除菌，以及加热到60度的巴氏除菌，基本上都是在低端机型中出现。银离子除菌、臭氧除菌、紫外线除菌等技术会在中端机型中采用。我们再来说一说智能投放。智能投放绝对可以称为解放双手的利器。关于智能投放功能，是很多朋友都非常喜欢的，因为可以真真正正的解决我们的双手。我们只需要一次性的往自动投放盒里面倒入洗衣液，其他的我们基本上都不用管了。至于每次洗衣服的时候需要倒多少，这个洗衣机自动帮我们做决策。市面上大多数的洗衣机都是用衣物的重量这个指标来决定投放洗衣液的量，也就是说，洗衣机可以智能感知衣物的重量，根据衣物的重量自动注入相应容量的洗衣液。那它有什么缺点呢？其实到底要放多少洗衣液，还需要考虑另外2个因素：衣物的脏污程度以及洗涤剂的浓度。很显然，市面上大多数带有智能投放功能的洗衣机并没有考虑到这2个因素，所以智能投放并非完美。虽然智能投放只是仅仅根据衣物重量来判别洗涤剂的投放量，但是它已经解决了我们一个很大的难题，那就是我们再也不用每次洗衣的时候都要手动投放洗涤剂了。还是很推荐大家选择带有智能投放功能的洗衣机。我们再来说一说 APP 互联。洗衣机到底需不需要 APP 互联呢？所谓 APP 互联功能，就是我们可以通过手机 APP 来智能遥控洗衣机，比如预约洗衣、开始、暂停洗衣、查看洗衣机的运行状态等等。有很多反对者说，我都把洗衣机都放进去了，我还差放洗衣液以及启动洗衣机的时间吗？这不是顺手的事吗？我是手机的 APP 太少了，还是说手机的内存太大了？而拥护者说，我上班本来就很累了，有时候晚上12点才洗漱，这个时候再洗衣服就有可能打扰到邻居或者家人，要不然早上起来洗。我很累了，我想要多睡一会儿，早上洗急匆匆去公司，晚上下班回来再晾，洗衣机都臭了。我还是建议大家有总比没有强。洗衣机有了 APP 互联功能，的确可以帮助到很多平时比较忙碌的人。到家前1个小时启动洗衣机，到家就可以直接进行晾晒，还是非常舒服的。假如你用的频率不高，你可以平时不用，那万一啥时候用到了呢？滚筒洗衣机推荐。上面我们提到过，相比波轮洗衣机，滚筒洗衣机采用摔打式洗涤，洗净力更强，磨损更小，尤其适合羊毛、真丝等精细面料。部分高端机型还配备了羊毛洗、丝绸洗等专属程序，搭配加热功能，洗衣液更易溶解，
清洁效果会更好，而且前开门的设计便于嵌入橱柜，节省空间。多数机型还支持智能投放以及 APP 控制，操作起来更加方便。我们在对市面上2000元以内的滚筒洗衣机进行梳理后发现，大多数机型脱水转速保持在1200转以下，洗净比多位于1.03到1.1之间，功能配置也较为基础。先来看一看海尔全自动滚筒洗衣机 EG10012B29S， 它拥有10公斤的大容量，1200转的脱水速度，1.1的洗净比，这些参数都符合1000元价位的主流标准，完全能够满足日常的洗衣需求。1000元不到的价格，性能特别突出。与之相比，小天鹅10公斤大容量滚筒洗衣机 TG100V23 Pro， 它的价格高出约200元，但核心配置并没有显著提升，性价比不是太高。再来说一说松下全自动滚筒洗衣机 XQG80ES N81， 主打超薄平嵌，支持15分钟快洗，参考价在1599元左右，但容量只有8公斤和1000转的脱水速度，而且1.03的洗净比略低，整体表现中规中矩，所以不太推荐。2000元以上的机型是滚筒洗衣机能用和好用的分水岭，它们的洗净比普遍超过了1.1，部分高端机型甚至达到了1.2以上，脱水转速能够达到1400转甚至更高，而且稳定性和噪音控制方面更好，像智能投放、高温除菌、APP 远程控制基本都是标配，真正做到了操作便捷与洗涤效果的双重提升。2000元以下的滚筒洗衣机中，我们先看看价格最实惠的玉兔 2.0 高湿版。这款机型不仅拥有10公斤的大容量以及1.15的洗净比，还支持 AI 智能投放，535毫米的超大筒径，在洗涤过程中摔打更加充分，磨损也更小，特别适合清洗羊毛、真丝等娇贵面料。尽管它没有 APP 远程控制功能，但不到3000元的价格就能入手国际大品牌，我们还要啥自行车呢？对于预算有限但注重衣物护理的家庭，绝对是不错的选择。接下来的这3款洗衣机价格都在3000元以上。虽然定位高端，但配置和功能差异还是比较明显的。海尔云溪 4.0 系列是海尔最新的王炸机型，它搭载了独有的活水精华洗技术，洗净比高达1.21，清洁能力突出，特别适合应对顽固污渍。它还配备了 AI 智能算法加直驱变频电机，脱水更快，运行更稳，噪音也更低。再加上双智能投放系统的加持，洗衣液和柔顺剂可以自动精准添加。3000元出头的价格，配置就能做到如此全面，追求高效洁净与智能化体验的家庭闭眼入都非常值得。LG 荣惠系列的这款滚筒洗衣机拥有13公斤的大容量，同时还搭载了 AI 直驱变频电机，运行稳定，洗涤效率高。虽然在智能功能方面相对基础一些，但胜在实用性强。如果家里经常需要清洗床单、被套等大件衣物，可以考虑。西门子的超氧系列主打超氧除菌净味儿，但是在同价位里没有太多的亮点，洗净比也只有1.03，甚至连基本的智能投放都没有。如果你比较认可西门子品牌，并且对除菌净味儿有较高要求，可以考虑这一款。洗烘一体机推荐。洗烘一体机的最大优势在于一机就能完成洗涤加烘干，操作省时省力，还能够节省阳台的空间。相比单独购买洗衣机和烘干机，性价比更高，尤其适合生活节奏快的家庭以及小户型用户。当然，在选购时不仅要关注洗涤性能，烘干效果还得看是冷凝式还是热泵式。3000元以内的洗烘一体机主打性价比和实用性，洗净比普遍在1.05到1.1之间，脱水转速多为1200转，烘干方式均为冷凝式烘干。虽然功能相对基础，但足以满足日常洗涤以及偶尔烘干的需求，非常适合预算有限的小家庭或者是租房用户。水魔方是小天鹅的经典系列，主打冷水洗，也能够拥有高洗净比。这款是3000元以内少有的大容量机型，它拥有12公斤的洗涤加9公斤的烘干配置，洗净比达到了1.1，冷凝式烘干效率较高，适合一次性处理床单、4件套等大件衣物。尽管烘干时的温度对敏感面料不太友好，但是在同价位当中性价比突出，关注大容量的家庭可以考虑。惠而浦智能除渍洗烘一体机主打实用，
10公斤的洗涤加6公斤的烘干容量适中，1.05洗净比去污能力一般，但2700元的价格在入门级市场中竞争力较强，比较适合租房或者是单身用户。3000元到5000元价位的洗烘一体机，在外观、性能以及功能上都有明显的升级，普遍搭载智能投放、高温除菌、直驱电机等实用功能以及配置。洗涤容量10公斤，烘干容量7公斤，洗净比多在1.1到1.2之间，脱水转速基本为1400转。烘干方式以冷凝式为主，适合对洗涤效果以及操作便捷性有更高要求的家庭选择。在这个价位的3款中高端洗烘一体机里面，海尔云吸3.0搭载了 FPA 直驱电机，噪音低至52分贝，静音表现优秀，小户型或者是开放式阳台可以放心使用。小天鹅小乌梅3.0拥有535毫米大桶径，洗净比高达1.21，属于行业顶尖水平，并且还支持银离子双除菌技术。母婴家庭或者是对健康清洁要求较高的用户直接入手都不错。东芝玉兔2.0 Pro 延续了日系品牌简约的设计风格，535毫米的大桶径减少了衣物磨损，适合清洗羊毛、真丝等精细面料，而且它还支持 AI 智能投放以及 APP 远程控制，操作起来相当方便。在这个价位里，无论是品牌还是性能，它都具有一定的吸引力，适合追求品质与实用并举的家庭用户。再来看一看5000元以上的高端洗烘一体机，这些机型的最大亮点就是配备了热泵烘干技术，支持56摄氏度低温烘干，比冷凝式更加温和，特别适合羊毛、真丝等娇贵面料，真正实现了精致洗护一体。海尔是热泵技术的佼佼者，这款洗烘一体机搭载了双擎热泵系统，支持1:1正反转防缠绕，56摄氏度低温烘干特别适合羊毛、真丝等精细面料，还有双层绒毛过滤，减少残留。此外，它拥有了13公斤的洗涤加7公斤的烘干大容量，并配备了 FPA 直驱电机，运行噪音低至52分贝，同时兼顾了性能、容量和空间，非常适合小户型以及对衣物护理有较高要求的家庭。这款小天鹅同样是顶级热泵洗烘一体机，它通过了国际羊毛局绿标洗护加蓝标烘护认证，衣物护理效果接近独立烘干机，还拥有12公斤洗涤加7公斤烘干的容量，搭配蓝氧护色洗以及水魔方冷水洗技术，护色效果出色，但价格比海尔贵了1000。如果预算充足且注重衣物细节的用户可以考虑。洗烘套装推荐，洗烘套装是洗衣机和烘干机的组合，能够高效完成洗涤和烘干任务。与烘干一体机不同的是，洗烘套装的烘干容量可以达到了10公斤，甚至更大，而且搭载的热泵低温技术和智能盼干功能，都可以更好的保护衣物纤维，真正做到了节能又护衣。在3000元到6000元的价位段当中，洗烘套装整体配置较为基础，但已经具备了热泵低温烘干技术，能够有效的保护衣物纤维，减少损伤。同时，洗衣机洗净比普遍达到了1.1以上，脱水转速多为1200转，搭载 BLDC 变频电机，节能又安静。在表格中我们可以看到，考虑到西门子小金钻智能版搭载的是定频电机，各方面的性能也不是太突出，这里先 pass 掉。再来看一看其他3款机型。29套装是海尔的入门级洗烘套装，它搭载了56摄氏度热泵柔烘技术，这个温度能够减少对衣物的损伤，羊毛、蚕丝等娇贵面料也能够放到里面烘干。洗衣机的洗净比为1.1，脱水转速1200转，并配备双涡旋自清洁系统，日常使用省心省力。4000元左右就相当于一台冷凝式烘干一体机的价格，非常亲民，特别适合预算不是太足又想拥有独立热泵烘干的用户。小天鹅水魔方套装的洗衣机搭载了独有的水魔方净自护衣技术，洗净比高达1.15，535毫米的大桶径不仅取放衣物更方便，而且还能有效减少缠绕，提升洗涤效果。烘干机搭载了双变频热泵系统，支持42摄氏度低温柔烘，对羊毛、丝绸等精细面料更加友好，同时节能表现也更加出色。这款套装在清洁力、护衣性以及节能的表现都还不错，是追求品质洗护体验家庭的理想之选。海尔云吸经典版的智能化功能不错，洗衣机搭载 AI 直驱变频电机，支持一键智洗，操作起来更加方便。烘干机采用热泵低温烘干技术，对真丝、羊毛等娇贵面料也十分友好。此外，它还支持 APP 远程控制以及 OTA 系统升级，大大提升了使用灵活性以及便利性。
非常适合注重智能生活体验的现代家庭。6000到1万这个价位的洗烘套装，在洗净比、烘干效率以及智能化方面进一步升级。洗净比普遍达到了1.2以上，脱水转速都为1400到1600转，且支持如羽绒服洗、羊毛洗等更多专项洗涤程序。部分型号甚至加入了雾化空气洗、3D 透视烘等创新功能，衣物护理能力更强。海尔云溪4.0是今年的新款，性能非常强，比如它的洗净比高达1.21，在目前市面上属于顶尖水平，特别擅长处理油渍、咖啡渍等顽固污渍，清洁表现非常出色。同时，它还支持雾化空气洗、3D 透视烘功能，可以对衣物进行局部护理，有效减少了频繁洗涤带来的磨损。实用性以及护衣效果兼具，非常适合家里有小孩或者是宠物的家庭，直接入手完全无压力。LG 小旋风 Max 配备了12公斤的大容量洗衣机以及双变频热泵烘干机，无论是洗衣还是烘衣都能够轻松应对大件的需求。其中烘干机搭载了3D 透视烘技术，通过多维气流深入到衣物的纤维，实现更均匀的烘干效果，有效避免了外干内湿的问题。实用性非常强，适合4口之家及以上，以及经常需要清洗羽绒服、窗帘等大件衣物的家庭。在1万元以上的高端洗烘套装中，我们重点来看看松下小薄荷 S5 以及小天鹅蓝羊本色这2款旗舰机型，它们都搭载了热泵低温烘干技术，加上智能盼干功能，对衣物更加温和，护衣效果也更出色，并且它们也都通过了国际羊毛局认证，可放心清洗羊毛、羊绒等娇贵面料。这2款机型的外观设计精致，支持嵌入式安装，非常适合精装房或者是注重家居美感的家庭。整体配置高，定位高端用户群体，主打高效清洁、静音运动以及健康除菌，能够满足高品质生活的各种需求。松下小薄荷 S5 这款套装搭载了第5代 AI 直驱变频电机，洗衣过程非常安静，特别适合晚上洗衣，也不会打扰家人休息。配合 AI 专技使用，洗净比可达1.31，还能够显著降低衣物损伤率，尤其适合清洗真丝、羊毛等娇贵面料。在烘干方面，它支持3重微米级毛屑过滤系统，减少蒸发器堵塞的风险，延长了使用寿命。整体表现均衡稳定，非常适合追求品质生活的家庭。小天鹅蓝羊本色套装在目前堪称洗烘天花板，洗净比高达1.32，能够轻松应对水彩笔渍、咖啡渍等顽固污渍。此外，它还搭配了99.99%的除菌除螨加5重过滤系统，不仅能够高效的过滤宠物毛发，还能够确保衣物洁净无残留。烘干方面支持9D 气流烘加双盼干技术，即使是羽绒服、窗帘也能够快速均匀的烘干，实用性极强。整机噪音仅53分贝，夜间使用也不会影响睡眠。如果你有小孩或者是宠物，对清洁力和除菌要求较高，预算非常充足的话，可以重点考虑这款。今天这篇内容给大家全面介绍了洗衣机的选购方法，从滚筒洗衣机、洗烘一体机到洗烘套装等各种类型，详细解析了它们的特点、优缺点以及不同价位的具体型号推荐。我们不仅探讨了每种类型的核心参数以及适用场景，还结合了实际使用需求，为不同预算段位的家庭提供了针对性的建议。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欢迎点赞并收藏起来慢慢看，也可以分享给身边正在纠结买洗衣机的朋友。无论是追求性价比还是高端体验，希望你都能找到最适合自己家的那款洗衣机。